姊妹平安，每日灵修，心平气和，有温柔的心，不用受气。诗篇37篇8节：当阻止怒气，离开受气，唔通心怀不平，一直做歹。无人甲伊太太冤家完以后，一口气未消，安尼就出外散心。等到暗暝的时阵，甲返厝，这时才已经腹肚枵甲咕咕叫。安尼，当伊到甲门口时，发现着太太也出去了，并且大门锁掉。由于伊无带锁匙，只好气呼呼地坐伫咧门前的脚踏上，等候太太回来，准备好好要甲伊算账。一位厝边看到这个情形，忍袂住就向前讲：“先到我的厝内吃暗暝饭吧，唔知你的太太什么时阵回来？”免感谢了。伊以坚定的口气讲：“那是我吃饱、啉足，等到我的太太回来，我这口气就消去了。我就是要枵着腹肚，闷这口气。”弟兄姊妹，人常常就是一口气吞袂落去，也无愿意吞落去。你是毋是时常将怒气放伫咧心内咧？一个容易受气的人，伤了家己的身躯，也伤了别人。求主赐咱力量，会通化解怒气。荣耀上帝，阁叫人得到好处。咱三甲来祈祷，阮伫天顶的父上帝，求你怜悯阮的软弱。阮常常真容易受气，因此任冤家骂人伤家己，性命无有好的见证。求主赦免，也帮助阮，搁较侪会甲你亲近，有你的话语常伫阮的心内，提醒阮，加添力量予阮，会通赢过老我，操练有温柔、谦卑、忍耐、甲包容的心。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